是一首闪耀在水面上的红色波纹，那是一望无际、平静安稳的水面，逐渐起了些许的涟漪，而你的耳边渐渐地传来有律动感的节奏，带着你跟随着涟漪和震动，慢慢地在水面上游走，而涟漪逐渐涌起之后，也越来越靠向岸边。这时迎来了一波小高潮，直到涟漪撞上岸之后逐渐化开为止。铁琴和钟琴旋律的出现，水面似乎又从刚刚化开的状态恢复到安静一望无际的样子。那些闪耀在水面上的红色波纹，不知何时被一串的鼓声所打动，带来了更强烈的涟漪，来势汹涌，锐不可挡。最后那些美丽的波纹在大家齐奏之下华丽地移向岸边，